业界大厂日立的子公司，他们生产号称可以节能减碳的冰箱，甚至得过了日本省能源大赏。不过20号，日本媒体就披露了，这款冰箱不但不环保，节能效果也没有广告说的那么强。消息一出，引发了日本社会的一片哗然。日立社长向外界表达歉意，并且承诺会修改冰箱的产品说明标示。这几款冰箱号称是回收旧冰箱的材料再制，生产过程中可以降低48%的二氧化碳排放量，因此当时的广告文宣主打环保。不过经过检查发现了，这款冰箱根本就不是像广告上面说的利用旧冰箱回收再制。因此呢，日本公平交易委员会立刻要求日本必须更改广告的说明。至于日本的日立的商品信用会会不会因此而受损呢？目前还有待观察。